可能有些暧昧对象啊，这样子。暧昧对象如果没有得到所，或是分开了，也是会哭的。那今天我欢乐的气氛，送一句话给前男友好了。有好多个前男友，你要送哪一个？送给最近那一个啊。拍电影那一个是谁啊？很壮的那一个、啊。不好意思，你看谁呀、啊？回来。天天去吃饭的时候碰到，因为他之前蛮常来吃。鬼鬼分手和浩辰认了又酷，开枪没选择我，你会后悔。自爱为之类是雷队友。你身边现在有会拍照的男性朋友吗？没有，所以你单身哦。鬼鬼和阿伟担任手机品牌一日店员，这也是他和何浩辰分手后首现身。我一直都单身啊，与其我没有结婚都是单身啊。可是怎么会就分开了？这不是分不分开，就是没有结婚，就是单身了。很难过吗？因为感情没有。我哭吗？不是，我是回答，如果有哭的话，不就代表是危险？危险？你看得出来，我现在很努力在工作吧？啊，所有时间都在工作上，不要紧张。好了，你要这样写你就写吧。还有哭吗？有哭吗？节目上哭了蛮多次，私下还好。好了，就是还是会哭啦，那就是真的是没有结婚前都是单身，那可能有一些暧昧对象啊，这样子。暧昧对象如果没有得到所，或是分开了，也是会哭的。参加威廉的婚礼会不会很难过啊？看人家哎、欸，我很感动哎、欸，怎么会难过？他的那个求婚影片超级感动。你会希望你自己是怎么样的求婚呢、啊？我没有想要被求婚的。你有被求婚过吗？啊、没有记错。我觉得求婚这件事情就顺其自然，但是我希望是最简简单单的，就是两个人的时候这样就好。那今天那么欢乐的气氛，送一句话给前男友好了。有好多个前男友，你要送哪一个？送给最近那一个啊。拍电影那个是谁啊？很壮的那一个、啊。不好意思，你看戏呀、啊！我真的跟我一起出场的嘉宾要帮忙圆场，你知道吗？啊、你自己讲，你自己讲，你自己讲。哎呀，就都是好朋友啦。太客套了啦。对啊。对啊，我们都特别来了。祝福我所有的前男友，就是会找到他们属于他们的幸福这样。但是你没有选择我，你会后悔。我真的觉得我是一个不错人，因为你不用担心我的吃，也不用担心我的住，我可以把我自己顾得好好的。还会跟旧爱联络吗？哎、欸，我是不太会跟旧爱联络的人。所以工作也不会再碰到。工作碰到的话，你们应该就都会来了吧？会不会来？点点去吃饭的时候碰到，因为他之前蛮常来吃。哪一位？你到底是个骗人还是？还会想要跟圈内人交往？我觉得你问这题比较有走心的在问，圈外也可以，圈内也可以。但是就是我觉得还是要喜欢吧。那有什么条件可以先看？我只要对方爱我多一点，要帅，要高，然后会运动，会健身，会潜水，然后会打拳，然后会拍戏，会唱歌。你是这样的标准吗？你刚讲的，就是艺人。是不是我的朋友？你刚讲的都是同一个人。对，刚讲只有一个人吧。